nothing pretty can get to me. A little bit of slow, a little bit of go, a little bit of high, a little bit of low. Ooh, live for the moment. Ooh, live for the moment. Now you get yours and I get so nervous, I couldn't speak. In that very moment, I found the one and my life had found its missing piece. So as long as I live, I love you. We'll have it all, you. You look so beautiful in. From now to my very last breath, this day I'll cherish. You look so beautiful in white tonight. 你们俩是否是自愿来到这里成为夫妇？ 是的。 My love is endless, and with this ring I say to you. 从相遇到现在已经有五年了啊，这其中我们经历过很多东西。在澳洲读书的时候，每次最期待的事情就是假期来新加坡看你。每一天跟你在一起的日子都很舒心，谢谢你一直以来对我的包容吧。有时候我都会想啊，我这么古怪的脾气居然还没有把你气跑啊。是你啊，让我有一个新的角度重新认识自己，让我可以变得更好。然后现在我们即将要进入一个新阶段了，一个未知且全新的阶段。接下来的日子里，我相信我们会有比现在更加快乐的生活，然后我也一定会好好加油，在接下来的日子里让我们的生活变得更加精彩。亲爱的韩哥，当我静下心来构思这份誓词的时候，五年来的点点滴滴就像走马灯般的在我脑海中一片片的闪过。五年的时间又快又慢，慢的是3年的异地恋，每天睡前的视频通话应该是我这辈子唯一坚持不懈一天不落的事情吧。我们陪伴着彼此度过人生很多的不同阶段，从校园求职到工作，陪着彼此一点点的成长，而现在我们要一起步入婚姻的殿堂啦。决定嫁给一个人只需要一时的勇气，守护一场婚姻却需要一辈子的倾尽全力。因为从一开始爱情就是一件浪漫的事情，而婚姻却是一件很庄严的事。所以往后的日子里，我们会因为柴米油盐的琐碎困扰，我们的日子也会日渐归于平淡。我们不完美，我们的关系也并不完美，也许终其一生我们也不能真正的理解对方，我们仍会因为差异而争执而吵架。但只要陪在身边的人是你，我就愿意去挑战这未知的新生活。婚姻的纽带不是孩子，不是金钱，而是关于精神的共同成长。往后在你最无助和软弱的时候，有我托起你的下巴，掰直你的脊梁，令你坚强，并陪伴你左右，共同承受命运。那时候我们之间除了爱，还有肝胆相照的义气，不离不弃的默契，共同孕育的成长，以及铭心刻骨的恩情。最后谢谢你永远相信我，支持我，往后一起加油吧，我亲爱的战友。
感谢各位来宾在百忙中抽空参加我们的婚礼，特别感谢在这场婚礼里面帮忙的朋友们谢谢你们的支持。这场仪式里见证了我跟艾薇的爱情，我很高兴借此机会我可以跟我的朋友们重新联系，然后再次感谢一下大家的到来吧，谢谢。